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。今天我们要聊的是一首唐代的诗，叫《东郊》。这首诗的作者是韦应物，他可是唐代很有名的诗人哦。这首诗写的是他在郊外游玩时的感受，表达了他对大自然的热爱和对官场生活的厌倦。咱们一起来看看这首诗到底讲了什么吧。咱们先来读一下这首诗的原文。历舍局中年，出郊旷清暑，杨柳散和风，青山淡无绿。依从事自弃，原见还复去，微欲蔼方圆，春究明何处？乐忧心履止，尊事迹犹惧，终罢思结庐，木桃只可数。这首诗的意思是什么呢？咱们一句一句来看。第一句，历舍局中年，出郊旷清暑。历舍就是官署，也就是韦应物工作的地方，局是蜷缩的意思。这里形容他在官场里被压得喘不过气来。出郊旷清暑是说他终于有机会在清晨来到郊外，感觉一下子轻松了很多。这句诗写出了诗人对官场生活的厌倦和对自然的向往。第二句，杨柳散和风，青山淡无绿。杨柳在微风中轻轻摇摆，青山静静地立在那儿，让诗人的烦恼都消失了。这句诗写出了大自然的美丽和诗人内心的宁静。第三句，依从事自弃，原见还复去。诗人在树丛中休息，沿着小溪散步，自由自在。这句诗写出了诗人与自然的亲密接触，表达了他对自然的热爱。第四句，微欲蔼方圆，春究明何处？细雨笼罩着芬芳的原野，远处传来春究的叫声。这句诗描绘了春天的美景，给人一种宁静而充满生机的感觉。第五句，乐忧心履止，尊事迹犹惧。诗人虽然很喜欢这种宁静的生活，但官场的事物却让他不得不匆匆离开。这句诗写出了诗人内心的矛盾，他既想留在自然中，又不得不回到官场。第六句，终罢思结庐，木桃只可数。诗人说，总有一天他要辞去官职，像陶渊明一样隐居田园。这句诗表达了诗人对自由生活的向往。这首诗的背景是什么呢？韦应物当时在滁州做官，工作很忙，压力也很大。有一天，他趁着清晨来到郊外，看到了美丽的自然景色，心里一下子轻松了很多。于是他写下了这首诗，表达了自己对官场生活的厌倦和对田园生活的向往。这首诗的语言非常清新自然，读起来很舒服。诗人通过描写自然景色，表达了自己内心的感受。诗中有对官场生活的厌倦，也有对自由生活的向往，情感非常丰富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韦应物的《东郊》通过细腻的描写和深刻的情感，让我们感受到了官场生活的压抑和对田园生活的向往。希望你们喜欢这次的分享。如果有任何感受或者想法，欢迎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别忘了点赞和关注，咱们下次再见。